分享4款能让你直接变废物的实用神器，一旦用上就彻底离不开了。第一个Remove B器，一款超级实用的抠图神器，从此抠图不求人，只需把要处理的图片拖进去，稍等几秒即可搞定，就连头发丝都能帮你完美的抠出来，效果简直屌炸天。第二个优盖网，一款完全免费的 logo 制作工具，海量 logo 随意制作，任意下载，只需在框中输入你的主题名称，工具就能生成几十种经典美观的 logo供你选择，想用哪个就用哪个，完全没有限制。第三个网易键外，一款由猪场出品的 AI 语音转换神器，它能把英文视频一键转换成中文，还能在原视频基础之上添加中文字幕。如果你能吃透这个神器，就可以把外网精彩视频翻译过来制作影视混剪，那不就分分钟帮你打开了副业的大门吗？第4个极创，会打字就能做带货的 AI 神器，只需准备好你的文案，剩下的就可以全部丢给 AI 来完成，效果简直炸裂。除此之外，像真人口播的数字人、图文带货的商品图片，甚至是直播间的直播物料，它都可以一键生成。生成的效果不仅质量高，原创度高，速度也是嘎嘎快。那以上提到的工具我都打包整理好了，老粉直接去更新区学习，新粉的老铁扣一波实用神器，低调学习就可以了。关注好课，为你带来更多实用项目好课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免费领取500加 AI 工具导航集。第1步点击我的头像，第2步点击头像下面第1个链接，第3步找到 AI 工具箱点直达。